什么？我这车怎么要换十个碟换圈？我这四缸车不是旁边这个法拉利，这拿我不懂，拿我当猪杀了是吧？不是我要坑你，你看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，十个嘛？那十个全坏了吗？那倒没有，现在是坏了这一个。那为什么要换十个呢？你想啊，他们都是同一批次生产的，这个都坏了，剩下九个是不是也坏了？要是把你坏了扔在路上，拖车的要一两千。有道理，那你给我全部安排吧，修车还是你们家靠谱一点。其实这十个只有正中间的四个才是点火线圈，其余的六个呢都是调节凸轮轴位置的电磁阀。通过这六个电磁阀之间的相互配合，可以让发动机的气门在大小生成之间来回切换。生成的意思呢，也就是代表气门的开启角度，并且呢实现传说中的闭缸技术。如果大家还不懂的，可以把视频点赞收藏好，听我慢慢道来。虽然它们六个长得一模一样，但是作用是不一样的。首先是进气侧一四缸的两个电磁阀，它可以让进气门在大生成、小生成之间来回切换；而二三缸的两个电磁阀呢，可以让进气门在大生成、小生成和无生成之间来回切换。无生成就是气门完全关闭，一点都不打开。然后排气侧一四缸是没有电磁阀的，所以说一四缸的排气门是一直处于最大生成状态。二三缸的两个电磁阀呢，可以让二三缸的排气门在大生成和无生成之间来回切换。当你需要大功率行驶的时候，这六个电磁阀会全部一起控制里面的触点，让凸轮轴滑动到所有气门开启角度最大的位置，增加进气量，提升动力。在高速巡航的时候，进气门侧的四个电磁阀会控制里面的触点，让凸轮轴滑动到进气门小角度开启的小生成模式，而排气侧的两个电磁阀依旧保持大生成，以此增加燃油经济性，达到省油的目的。所以说这个电磁阀内部呢，它有两个触点，一个控制凸轮轴向左滑，一个控制凸轮轴向右滑，所以呢还需要增加两个传感器来检测有没有滑动到位。这两个呢并不是凸轮轴位置传感器，真正的凸轮轴位置传感器装在后面。在怠速堵车的时候呢，这六个电磁阀还能关闭两个气缸，实现闭缸技术，进入超省油模式。但是这个技术呢，别人家的是收费才教的，我也不想让太多人学会，所以明天早上我就会设置成粉丝可见，你还没有关注的话，到时候就看不到了。最后重点来了，这个闭缸技术到底是怎么实现的？首先，进气侧一四缸的电磁阀会把气门调节到大生成模式，然后停掉二三缸的喷油和点火。接下来，排气侧二三缸的电磁阀会优先调节到无生成模式，关闭二三缸的排气气门。在下一个循环，二三缸燃烧室进入了空气之后，二三缸进气的电磁阀才会调节到无生成模式，关闭进气门。这个时候，封存在燃烧室里面的空气就可以充当一个空气弹簧的作用，推动二三缸的活塞向下运行，所以真正在工作的只有一四缸，这就是闭缸技术。大家学会的一定要把视频点赞收藏好，并且点上关注，因为过一段时间如果忘了，还可以回来再看一遍。